嗨，大家好，我是冰小爸。今天呢，跟大家做一道黄焖鸡啊。最近因为在明洞呢看到有一家黄焖鸡店，所以说呢自己想在家尝试一下，做一下黄焖鸡。首先呢，我们准备了很多的料，那等会儿呢给大家一一介绍。这是青椒，然后把青椒呢弄成块儿。然后呢是土豆切成块儿，也是切成块儿。然后生姜还有蒜啊，这些都是调味品。然后还有青椒啊，还有这个小的辣椒。然后我们买到了一只鸡啊，这种鸡呢是在超市有卖的，是已经切好的。如果一个人嫌多的话，可以买鸡腿肉。鸡腿肉呢可以做一份，然后我们把这个大块的鸡肉呢，再可以把它切的小一点啊。然后切完以后呢，我们就开始准备，还有香菇啊，香菇切成片。香菇呢不要放太多，放太多的味道会很大，就影响这个食物的这个味感。这次呢我们放的有点多了。我们的配菜呢就准备了这些，下面呢开始烹饪。我们开火，放油，然后放这个葱姜蒜。调一下味道，然后先炒一下。这个鸡呢，你不用焯水，因为好多鸡呢都是这个生长比较快的，焯水就没有味道。然后先炒一下，放入料酒，然后再加入蚝油，再加入这个一般的酱油，调味酱油，再加入这个海天老抽，然后再炒一下，炒出这个颜色来，稍微黄色的出来，然后加入土豆。加入水炖，把这个刚才的料呢，所有的都放进去，加入盐、八角粉。如果想吃的味道更浓烈，可以加一些鸡精。这次呢是没有买到鸡精，所以说也没有加。然后先炖一下，炖完之后呢，因为一开始的话我这个砂锅呢比较小，所以说用这个大锅先炖。然后呢炖完之后呢，我们再用砂锅来炖一下，把刚才这个放进去，然后在上面呢放上这个青椒。红椒和青椒，这样的话颜色看起来比较好。大概炖10分钟左右呢，就差不多了。我们就开始尝一下，这个从这个色彩和这个形状看呢，是做的非常成功的。味道呢，我们来尝一下。味道呢还是可以的。没有特别失败，当然呢，需要注意的地方也有很多，比如说香菇放的太多，全部是香菇的味道，然后可以放一些鸡精啊，调节一下鸡的味道啊。如果喜欢吃盐的话呢，可以多放一些盐啊，这样的话味道会更加好。很开心呢，今天能够完成了这份黄焖鸡，真的味道不错。希望大家呢也可以在家尝试一下。当然呢，大家可以参考一下真正的厨师做的黄焖鸡的一些步骤和方法。我这呢只是一个简单的介绍，希望呢对大家有所帮助。谢谢大家的观看，喜欢这个视频的朋友呢，不要忘记点赞、留言，记得关注我。我们下次见，拜拜。